路上捡的，在脑袋上擦了2个多小时。特别乖，小燕子。你恢复好啦，那我们马上起飞下楼。要是雨下的不大，我就给你放飞，好吗？可以吗？你听得懂吗？有劲儿了，小家伙。吓死了！菌无受伤，放置林地。4到8月份是很多雏鸟跟幼兽离巢活动的时间，常常会在山区会遇到